曹操三国时期排名第二的萧绪被称呼为治国能臣，若不是对汉室失望的话，估计汉室的兴起也不是不可能的事情。细数曹操的一生极为的精彩，毕竟发生在他身上的故事太多太多。当然许多人都是曹操为三国时期第一枭雄，而二叔却说是第二个，自然心中不快。那第一是谁呢？二叔以后再谈，先给大家埋一个伏笔。曹操的一生当中，虽做事轰轰烈烈，但是也做了不少的错事。不过由于他的个人性格，任谁都看不出来他心中的那份介意。不过还好曹操会改，只是死鸭子嘴硬，不会承认罢了。那么曹操的一生当中最大的败笔是什么呢？二叔看来主要是这件事，杀挚友吕伯奢。当年曹操年少气盛，自告奋勇，在司徒王友的激将下借刀之名，打算杀了董卓，结果被董卓追杀，在逃跑的路上遇到了陈宫，被陈宫拿下。陈宫见曹操忠肝义胆，所以放了曹操，与曹操一起逃跑。路上曹操遇到了至交好友吕伯奢，吕伯奢开心至极，带曹操回到家中之后亲自上阵去买酒，而曹操与陈宫在吕伯奢家中休息。睡梦之中，曹操听到了磨刀霍霍的声音，因为吕伯奢要准备杀自己，到董卓那里领赏，便是冲出去将吕伯奢一家子给杀死。之后才得知这家子是杀猪宰羊，打算款待曹操。不久之后吕伯奢归来与曹操笑谈，却被曹操偷袭，被曹操杀死。陈宫见状痛骂曹操无情无义，而曹操说出了千古名句，宁我负天下人，希望天下人负我的绝句。估计当时的曹操肯定很心痛吧。